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健康之路。罗汉果泡水喝真能一夜清肺排痰。很多人都错了，真正的呼吸道健康秘密远比您想象的复杂。事实上，大多数人对痰液形成和清除的理解存在根本性误区，这可能导致您长期被咳嗽困扰，却无法真正解决问题。我们今天就要揭开呼吸道健康的真相，帮助您彻底摆脱痰多咳嗽的困扰。如果您或家中长辈经常被痰液和咳嗽问题困扰，请务必认真阅读完这篇内容，因为我们将分享一套科学有效的方法，帮助您不仅缓解症状，更能从根本上改善呼吸道健康。首先，我们必须澄清一个被广泛误解的观点，单纯喝某种特定饮品就能清肺排痰。这种说法过于简化了人体呼吸系统的复杂性。痰液的产生是呼吸道的一种保护机制，而非单纯的毒素积累。当外界刺激物或病原体侵入时，呼吸道黏膜会分泌更多粘液，以捕获和清除这些有害物质。因此，适量的痰液实际上是身体的自我保护反应。在日常生活中，很多人面对咳嗽时的做法往往适得其反。例如，有些人感觉喉咙有痰就频繁用力清嗓子，殊不知这种行为反而会刺激呼吸道，造成更多粘液分泌和喉部不适。还有人迷信某些偏方，如过量饮用凉茶或草药，希望冲走痰液，却不了解这可能会干扰呼吸道的正常生理功能。要真正理解如何有效缓解咳嗽和痰液问题，我们需要从呼吸系统的基本工作原理开始了解。人体的呼吸道从鼻腔到肺部都覆盖着特殊的黏膜组织，这些组织表面有微小的纤毛和分泌粘液的细胞，纤毛像微型扫帚一样不断摆动，将粘液及其捕获的灰尘、细菌等有害物质向上推送至喉咙，最终通过咳嗽或吞咽排出体外。这个被称为粘液纤毛清除系统的机制，是我们呼吸道自我清洁的关键。当这个系统受到干扰时，痰液就会积聚，引发咳嗽和不适。影响这个系统的因素很多，包括空气污染、吸烟、呼吸道感染、过敏反应、饮食习惯、水分摄入不足，甚至是情绪压力等。因此，有效的解决方案必须是综合性的，而非依赖单一神奇食物或饮品。现在，让我们来看看科学支持的改善方法。首先是充分的水分摄入，这是保持呼吸道粘液正常稀释度的基础。每天至少喝 1.5 到2升水，能有效防止粘液过度粘稠。其次是适当的湿度环境，特别是在干燥季节或使用空调暖气的室内，使用加湿器，维持 40% 到 60% 的相对湿度，可以显著减轻呼吸道不适。再来看饮食因素，确实有一些食物和饮品对缓解呼吸道症状有帮助。罗汉果确实含有丰富的三萜类化合物，具有一定的抗炎和润喉作用，但它并非咳嗽克星，而是众多有益选择中的一种。蜂蜜具有天然抗菌特性和镇咳效果，温水加入适量蜂蜜饮用，对缓解轻度咳嗽有一定帮助。生姜含有姜辣素，能促进血液循环并具有抗炎作用。姜茶可以帮助缓解喉咙不适。柑橘类水果富含维生素 C 和抗氧化物质，有助于增强免疫功能。不过，这些食物饮品更应被视为辅助手段，而非治疗的主要方法。真正有效的方案是综合性的生活方式调整和科学的自我护理。下面，我们将分享一套完整的、可立即实践的呼吸道健康改善方案。这套方案分为日常预防和症状缓解两部分，涵盖饮食、环境、活动和自我护理等多个方面。首先是日常预防措施。保持充分水分摄入，每天分次喝足2升水，早晨起床后和每餐前各喝1杯温水，能有效稀释呼吸道粘液。优化室内环境，控制室内湿度在 50% 左右，避免过于干燥或潮湿的环境，这对呼吸道黏膜健康至关重要。注意空气质量，减少接触烟雾、强烈气味和污染物，必要时使用空气净化器或佩戴口罩。坚持适度运动，每天进行30分钟以上的有氧运动，如散步、太极或游泳，能促进全身血液循环，增强呼吸系统功能。饮食方面，增加抗氧化食物摄入，如深色蔬菜、浆果、坚果等，
这些食物富含的抗氧化物质能帮助保护呼吸道细胞免受氧化损伤。适量摄入富含锌和维生素 C 的食物，如坚果、全谷物、柑橘类水果等，这些营养素对维持免疫系统健康至关重要。减少食用引起粘液增加的食物，如乳制品、精制糖、小麦制品等，这些食物可能会增加粘液分泌。当出现咳嗽和痰液问题时，以下是一些有效的缓解方法。蒸汽吸入疗法是一种简单有效的方法，将热水倒入大碗中，加入几滴桉树油或薄荷油，然后用毛巾盖住头部，靠近水碗深呼吸蒸汽10到15分钟，每天2到3次，这能帮助湿润呼吸道并松动痰液。温盐水漱口是另一个简单的方法，将1/4茶匙盐溶于240毫升温水中，每天多次用此溶液漱口，能减轻喉咙炎症和不适。蜂蜜生姜茶也是不错的选择，将几片新鲜生姜放入一杯热水中浸泡10分钟，加入1茶匙蜂蜜调味，每天饮用2到3杯，能缓解喉咙疼痛和刺激性咳嗽。罗汉果确实可以作为一种辅助选择，但效果会更好的搭配方式是与陈皮和少量蜂蜜一起使用。将1/4个罗汉果去籽，加入1小片陈皮，用500毫升水煮沸后改小火煮10分钟，放凉至适宜温度后加入适量蜂蜜调味。这种组合利用了罗汉果的润肺特性、陈皮的化痰作用和蜂蜜的镇咳效果，比单独使用罗汉果更为有效。胸部按摩也是一种有效的辅助方法，每天早晚各进行1次5到10分钟的胸部轻柔按摩，从胸骨两侧向外轻轻画圈，再从下向上按摩，能帮助松动痰液并促进排出。咳嗽控制技巧同样重要，当感觉喉咙有痰时，不要频繁清嗓子，而是用控制性咳嗽技巧，深吸一口气，用腹部肌肉轻轻咳出2-3次，然后休息并正常呼吸片刻。这种方法比频繁清嗓子更有效，且对喉咙刺激更小。体位引流是一种帮助排痰的有效方法，特别适合早晨起床后进行。仰卧在床上，上半身略微倾斜，可以借助枕头，保持这个姿势15到20分钟，让重力帮助痰液从肺部向上移动，然后做起进行控制性咳嗽，能更有效地排出痰液。此外，还有一些重要的注意事项，避免刺激性食物和饮料，如辛辣食物、酒精、碳酸饮料等，这些可能会刺激呼吸道并加重症状。保持充分休息，确保每晚7到8小时的优质睡眠，并适当抬高头部睡眠，这有助于减少夜间痰液积聚。环境湿度管理至关重要，特别是在干燥季节或使用暖气的室内，使用加湿器或在室内放置水盆，保持适宜湿度，能显著减轻呼吸道不适。呼吸训练也是一个常被忽视但非常有效的方法，每天练习几分钟的深呼吸和腹式呼吸，能增强肺功能并促进气道清洁。长期坚持这套综合方案，您会逐渐发现呼吸道健康的显著改善。首先是症状减轻，咳嗽和痰液问题会明显减少，喉咙不适感会逐渐消失。其次是免疫力增强，您会发现自己不再那么容易感染呼吸道疾病，即使感染也能更快恢复。睡眠质量会提高，不再被夜间咳嗽和喉咙不适打扰，醒来时感觉更加精力充沛，整体精力和活力都会提升，呼吸更加顺畅，日常活动不再感到气喘或不适。想象一下，当您摆脱了长期的咳嗽和痰液困扰，每一次呼吸都变得轻松自如。清晨醒来，不再需要花费大半个小时清理喉咙和咳嗽，而是能立即感受到清新的空气和轻松的胸腔。您可以和家人一起享受户外活动，不再担心突然的咳嗽发作打断美好时光。这不仅仅是身体健康的改善，更是生活品质的全面提升。我们常说百病从肺开始，呼吸系统作为我们与外界交换气体的重要通道，其健康状况直接影响全身各系统的功能。因此，照顾好自己的呼吸道健康，不仅是为了解决当下的咳嗽痰多问题，更是对未来整体健康的长期投资。健康不在于寻找神奇的单一解决方案，而在于理解身体的需求，并通过科学的方法给予适当的关爱和维护。如果您觉得今天分享的内容对您有帮助，
请将它分享给同样被咳嗽和痰液问题困扰的亲友。健康的生活方式需要坚持和耐心，但相信我，当您感受到那种呼吸轻松、胸腔清爽的感觉时，您会庆幸自己今天做出的改变。您的每一次深呼吸都值得是轻松愉悦的。